岛伊斯麦吉马路今天凌晨大约5点发生枪击案，两名共乘摩托车的男子朝一间双层排屋连开十多枪之后逃走，所幸没有造成任何人命伤亡。冰岛东北警区主任米奥法利表示，警方在案发现场起获14颗弹壳，显示其中一名枪手至少连开了14枪。根据初步调查，相信案件跟恐吓有关。警方目前正援引《刑事法典》第506条文以及1960年《军火法令》第39条文展开调查。